完婚婚宴效果不断。被曝恋上空姐，陈冠希激动否认，没有啊，是他是我的朋友啊。尚雯婕自负双手出场，当面被骂有病，看见你这样上来，我说啊，这个人有病吗？潘玮柏七年后再度示爱，蔡依林不领情，我很珍惜这份友谊。是独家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大家好，我是刘冰。商城六 SHE 的 Ella 终于和老公赖思翔幸福完婚，和 Ella 平时活泼跳脱的个性一样，这场婚礼呢除了温馨与感动，还充满了浓浓的搞笑意味。发生什么事？艾拉跟老公赖思翔婚宴上贴身热舞，尺度真的有够火辣。看的现场宾客尖叫连连，艾拉跟赖思翔相恋一年半，恋情开花结果，大喜之日这一天，镜头前忍不住感动落泪。很开心，你帮他讲讲，我来帮他讲讲。谢谢大家，你们很勤奋。新婚甜蜜到不行，艾拉爸爸嫁女儿心情激动，也被镜头捕捉到不舍落泪。不仅场面温馨感人，艾拉身上的行头更是讲究，光是这一套出场的婚纱马甲就破百万，项链耳环戒指加起来超过700万新台币，婚宴上四套礼服跟珠宝总价超过1700万台币。但是重头戏还有这个，2、3、4、5、6，这什么意思？抽捧花的线竟然全部断掉，新娘现场傻眼，结果才发现是艾拉好友高尔夫球名人曾雅妮。因为他是高尔夫球选手，手劲比较强啦。你以为你打18洞啊？你那么用力干什么？曾雅妮打到我们今天的捧花。艾拉婚宴笑声不断，不管是舞蹈演出还是一边编辑报道，一向以清纯形象示人的王心凌呢，这次被打上小三的标签，终于按捺不住，在今天下午做出澄清。她哽咽地说呢，这个谣言号与隋唐上一次分手时，自己曾经跟这个男方接触过，但并没有在一起。那而这次2月呢，两个人再度分手，她才与谣言号恢复联系，自己绝对不是第三者，而且呢也是痛恨第三者。那我们乐翻天呢，也将会在明天为您送上这件事情的详细报道，所以大家一定要关注喽。那既然说到娱乐圈的小三话题，就要来回顾一下当初闹得沸沸扬扬的姚晨离婚事件。当时传出造成姚晨和凌潇肃离婚的原因之一，就是演员唐一菲的第三者插足，但凌潇肃和唐一菲呢都一口否认，让大家看的是一头雾水。不过日前记者啊就拍到两人深夜一起甜蜜回家的照片，这段地下恋情呢彻底曝光，看来凌潇肃负心汉的名号是很难洗清了。而同样因为不雅照事件背上骂名的陈冠希也没闲着，各种话题不断，让他也是忙着来澄清啊。一直自称与 Lady Gaga 很熟的陈冠希，传出在 Lady Gaga 到香港开唱时遭吃闭门羹，接着他就在微博上秀出与卡卡母亲的合照，证明双方交情匪浅。不过此举招来骂名，很多网友说他分明在那边装熟。骂什么？你们有很多时间在家里想我的事情，就浪费你的时间就好啊，无所谓。自从艳照门事件之后，陈冠希的感情世界就备受外界关注。最近有港媒报道，他交了一位新女友，对方是航空公司的空姐，不过遭到陈冠希的极力否认。没有啊，是他是我的朋友啊。其实我不知道为什么最近有很多一些新闻是跟我一定要我有一个新的女朋友，你知道吗？那今天在现场有几个女孩子是我的朋友啊，那算是我女朋友吗？有吗？不是啊，所以。不知道为什么香港的那些媒体要这样子。现在我的 lawyer 你知道吗？律师现在已经写了好多信给发给他们，表示已对不实新闻媒体提出告诉。陈冠希越讲越激动，还提醒粉丝不要相信无中生有的事情。如果是真的话，我一定会应啊，我一定会跟你说是啊。不过如果是假的话，有太多一些假的新闻最近，所以我觉得就希望歌迷还是如果不是我的歌迷的话都要小心一点，因为他们每一天在乱写很多东西。
不要那么激动嘛。记者李爱青、方俊清台北采访报道。现在一提到尚雯婕，相信很多观众啊都会想到她出席各类活动时的奇装异服。很多不能接受的观众呢，看到这样的造型，难免心里会冒出一句话：这人有病吧？没想到上周末尚雯婕出席活动的时候，竟然被人当面骂有病。不知道听到这句话，她会什么样的反应呢？哇，这怎么自己把手给绑起来了？我帮你举话筒，他现在不方便。大家好，我是尚雯婕。自负双手出场的尚雯婕上周末为好友刘同的新书当发布会嘉宾，不成想当天一心为好友捧场的尚雯婕一上台就被好友骂他有病。雯婕，就是我一看见你这样上来，你要更感动。我是很感动，但是我又冒出了多年前我第一次看到尚雯婕的念头。我说啊，这个人有病吗？我觉得90%的人第一次看到尚雯婕的造型，应该都会心里会说啊，他有病吧？我觉得这是很正常的事情。对，因为我觉得他，因为国内的乐坛没有过这样的人。尽管与早前出席活动时的夸张的造型相比，当天尚雯婕看起来略显普通。不过按照她本人的说法，今天这身衣服的创意一点都不输于以往。我身上这件衣服呢，是去年我自己品牌设计的一件衣服，名字就叫精神病服。我觉得特别贴合今天的我们这个大夫和病人的主题。另外呢，我还牺牲了很多件衣服，然后画上了这个自己画上了 DIY 一个绿色的十字。今天其实就是来，一个是绿叶衬红花，另外一个既然刘同是大夫，那我就是护士。穿着精神病服出席活动，勇气可嘉。记者张韵北京报道。从选秀比赛中脱颖而出的尚雯婕，曾经以独特的嗓音和复旦大学的高材生的光环是备受关注，但现在却靠着脱俗的造型博眼球，真不知道她这条路走的到底对不对。而同样是选秀出身，歌手张杰呢是靠着歌声打出一片天地。那上周末呢，他就举办了自己的个人演唱会，一起来看一看吧。5月6号，张杰北京音乐会在人民大会堂举行，不仅众多粉丝前来为其呐喊助威，宋丹丹、小沈阳等圈中好友也来捧场。其中头号超级粉丝必然是归妻子谢娜莫属了。坐在小沈阳身旁的谢娜表现极为活跃，不停摇动着手中的荧光棒，专业的追星族范儿十足。有头号粉丝的支持，张杰也与谢娜有着亲密的互动。在开场曲《最美的太阳》的演唱过程中，张杰手指向谢娜的方向，在全场歌迷的注目下与谢娜大秀恩爱，令人好生羡慕。然而全场最潸然泪下的场面还在后面，在讲话环节中，歌迷大喊“张杰勇敢飞，星星永相随”的口号，令张杰感动地流下了幸福的泪水，一度不能讲话。杰自2004年在《我行我秀》中脱颖而出后，可谓经历坎坷。公司高层人士的变动，使得心路顺畅的他面临着没有通告、没有舞台的尴尬境地。之后转战《快乐男生》的比赛，虽途中仍然争议不断，但依靠自身的努力与歌迷的支持，曾经的张杰回来了，可谓凤凰浴火、涅槃重生。为了回报广大歌迷的支持与爱戴，张杰当晚透露了一个让人振奋的消息，称自己希望巡演可以让歌迷们有免费观看的机会。这样的消息，歌迷们听到后更是欢呼雀跃。我觉得有巡演和大家更多机会去见面，然后我觉得我个人哈，在这个时候呢，算有一个决定了。这个决定呢，就是我希望在今年的巡演当中为大家免费的开场个人演唱会。免费开唱，歌迷高兴坏了。乐翻天北京报道。由黄晓明、张歆艺、张译等主演的匪帮传奇电影《匹夫》呢，目前正在全国院线上映。上周末呢，导演杨树鹏就带着戏中的小姑奶奶张歆艺现身福州，为影片宣传造势，一起去看一下。从新上门女婿的钟慧到北京爱情故事的林夏，张歆艺的事业可谓一路攀升。对于首次出影，他表示导演杨树鹏在拍摄《匹夫》时给予了他很多的启发与帮助。当被问及他对导演的印象时，他则这样回答道：很温和，很儒雅，和悬殊，也非常的幽默，年轻，后劲十足，很尊重演员。
服装站作为电影《匹夫》全国造势宣传的收官站，影迷们更是精心的为张歆艺准备了一段长达两分钟的 VCR， 记录了他从《匹夫》上映之日起走过十几座城市所留下的身影。影迷们制造的这份惊喜不禁让张歆艺感动到落泪。我觉得真的很感动，我大家掌声鼓励一下。真的非常感谢全国的心肝，感谢所有的观众朋友们，你们手里的每一张票都是对我们中国电影的一份支持，我谢谢我的心肝，我谢谢你们陪着我们走完这最后一站，谢谢。张歆艺再接再厉吧，乐翻天福州报道。台湾娱乐圈呢有一对模范情侣，那就是阮经天和徐伟宁。那小天呢正在忙着服兵役，独守空房的徐伟宁呢只能寄情于事业，这不还打算出唱片了呢。昨天徐伟宁一袭低胸晚礼服亮相南京为某名表站台，男友阮经天正在服兵役，徐伟宁只好寄情于事业，不但四处捞金，而且这个月底徐伟宁将出一本有关美食的书，甚至还打算演而优则唱。然后最近也都在上一些唱歌课，想说如果有机会的话可以出出唱片，一个不一样作品也不错。徐伟宁是男友不在，只好寄情事业，而刚刚结婚不久的 Coco 李玟却是忙个不停。难道老公都不会生气吗？其实老公有跟我说，哎，结婚之后，我变成个大忙人了，而且呢，常常要做空中飞人，常常要飞来飞去。那幸好呢，我老公真的很疼我，很支持我，他觉得最重要就是可以做到自己喜爱的工作。那他也常常告诉我，他是我的 number one fans。乐翻天综合报道。李玟忙着工作，迟迟没有生子计划，而结婚即将满一年的孙燕姿却已经传出了怀孕的好消息。今天呢，她在微博上公布喜讯，说是的，你们都猜对了。那据知情人士爆料，怀孕后酷爱吃橘子的孙燕姿呢，在家人的呵护下什么都不做，只管专心养胎。让我们一起来期待这位小龙子或者是小龙女的诞生吧。好了，听完喜讯呢，下面让我们来看一组娱乐快讯。由燕波执导、胡可、于震主演的电视剧《我们的快乐人生》日前正在北京京郊紧张拍摄。这部电视剧以上世纪八十年代为故事背景，探班当天引发了主创们的集体怀旧。主演之一的胡可坦言，最让他怀念的就是一墙满满的奖状。对，我们就是这个屋里面贴了一墙的奖状，就想起小时候确实每次一得三好学生就把奖状贴墙上，然后就贴，觉得一满墙都是奖状，就特别有成就感。小时候还可以。小时候小学学的最好，然后上初中之后就数学学的不太好，其他科还行。我现在宣布电视剧《原乡》开机。由张国立导演并主演的亲情大剧《原乡》近日移师福州拍摄。昨天张国立携众主创亮相福州，在三方街巷举行了新闻发布会及开机仪式。这部讲述骨肉分离之痛与海峡隔不断亲情的剧集，不仅汇聚了两岸三地的新生代演员，还力邀戏骨陈宝国加盟。活动现场谈起这部充满浓浓故乡情的大剧，陈宝国信心满满的同时也拿自己开起了涮。我们刚才我第一次看这个片花啊，我觉得这个戏真诚了，这都是我崇拜的老艺术家们，我打小就看着他们的戏长大，还要看着他们的戏老去。乐翻天综合报道。欢迎回到由玻璃市独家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大家好，我是刘冰。日前呢，小天王潘玮柏在出席活动的时候谈起好友蔡依林，居然公开表示相信卓琳对他有好感，而且呢，这是时隔七年后潘帅第二次在公开场合表示自己对卓琳的好感。那不知道正在和锦荣蜜恋中的蔡依林会如何回应呢？赶快去看一下吧。一件白色 T 恤搭配牛仔裤，奥运大使蔡依林提前为选手们的妈妈庆祝母亲节。讲到自己的妈妈，她表示可能会送上机票和上餐馆庆祝。被问到是否会带男友一起陪妈妈过节，卓琳则轻轻带过，希望妈妈还是一样健康啊，然后无忧无虑的生活，然后辛苦她就是养育我们这么久。现在有跟妈妈一起吃饭吗？我没有想这么多。
日前潘玮柏再度隔空向卓琳示爱，明确表态对他很有好感。其实早在2005年，潘帅就曾公开表示很欣赏蔡依林，至今已有7年。不过对于潘帅的这番执着，卓琳似乎并不领情。我觉得这是开玩笑的，因为我跟他太熟了，然后我很珍惜这份友谊这样子。看来潘帅想要挤掉锦荣获得卓琳的芳心，可以说是相当困难。而最近隋唐和姚元浩传出情变，同为艺人的卓琳不愿多做评论。因为我也雾里看花，我觉得感情很难别人去评断。潘帅隔空示爱，卓琳不领情。记者李爱青、黄尚瑞台北采访报道。2012伦敦奥运会即将拉开序幕，与奥运相关的各种活动也开展的是如火如荼。那上周末呢，福州就迎来了2位奥运冠军，不知道他们对中国队在本届奥运会上的表现会有怎样的期待呢？昨天由加多宝集团和国家体育总局体育文化发展中心共同举办的红洞伦敦精彩之极加多宝红洞伦敦之星评选活动福州站在福州苍山万达广场拉开序幕，网络互动评选也同步启动。奥运举重冠军石志勇来现场助阵，并在祝福奥运红洞大旗上签上自己的名字，表达对伦敦奥运的祝福之情。据悉，此次2012年红洞伦敦精彩之极10城市助奥活动将在北京、上海、成都、西安等10个城市举行。除了到现场参与互动之外，观众还可以通过官网投票的方式参与伦敦之星的评选，最终将有10个伦敦之星的名额，获得奥运会门票和免费伦敦游。有兴趣的朋友赶快行动吧。可巧的是，当天还有另外一位奥运冠军空降福州，那就是跳水皇后郭晶晶。这次来参加终于位于海西体验中心的开业仪式，郭晶晶也不忘表示自己对中国跳水队在伦敦奥运会上再续辉煌的期待。尤其是跳水梦之队，不知道晶晶有什么样的一些期许？那我肯定是希望所有就是的中国的运动健儿在伦敦奥运会上都有好的表现，那为我们国家争光。乐翻天，福州报道。欢迎来到玻璃区娱乐显微镜环节，只要你答对问题，就有机会拿大奖。上周节目中提到谢霆锋演唱会上的惊人之举，就是砸吉他、砸音箱，你答对了吗？恭喜屏幕下方这位微博网友，你将获得由玻璃区提供的大礼包一份，以及五月天鸟巢演唱会限量版 T 恤一件。那今天娱乐显微镜的问题就是：张歆艺为什么哭了？大家只要登录乐翻天的官方微博，把正确答案告诉我们，就有机会获得由玻璃区提供的大礼包一份，以及我手上的潘玮柏亲笔签名的 CD 一张。好啦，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啦，明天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我是刘冰，拜拜。